我这个房子啊，假如哪个跟我出500万，我就卖给他。这是我在四川贵州交界处发现一处秘境，犹如现实版的世外桃源，方圆10里啊，了无人烟。假如给你500万，让你在这儿住10年，不许出山，有水有电有网络，但是不能带老婆，每天种地干活，你能住多久呢？房子是一栋妥妥的茅草房，非常的原始，而且还发现竟然有人居住。那么究竟是哪位高人在此隐居，让人十分好奇。但是想要到达这个地方并不容易，我们徒步必须要2个小时才能到达。今天我就带着大家，我们进去啊，一探究竟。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啊，我是阿波。我现在所站的位置就是四川还有贵州的交界处，对面就是贵州，我站的位置就是四川。下面这条河呢，就是赤水河了。因为最近啊下雨下的比较大，下面涨水了。我们今天要去的地方啊，就是沿着下面这条路啊，一直往下面走，大概呢要徒步2个多小时才能到达。今天我们就下去看一下，到底是什么样的人还隐居在那种地方啊，真的是太不可思议了。而且这个路啊都是这种羊肠小道、泥巴路，走在上面啊也是特别惊险的哈。我们废话不多说，赶紧往前面走。最近这个山路走多了，我这个膝盖都有点疼了。本来说在家休养2天的，但是呢，由于这个天气开始好转了，还是要出来拍点视频。下面这儿呢就非常的陡峭了，你们看一下，这种地方都是在这个石头上然后凿出来的，走这种路一定要小心，要不然的话一屁股下去的话就缩到下面去了。这一段路是最险的一段，而且是非常滑的那一种。我的手里要是不拿一根这个拐杖的话，是没有办法的，容易摔。这一条船啊，就是刚才我们看到从下面那个位置，然后逆流而上的，他们就是住在下面的哈。然后这是他们出行的工具船。你这住在哪里打噻？上豆豆站。哎。哦，你就住在下面？没有，老家在下面。哦，老家在下面。就是下去开点竹子上来。哦。上的豆豆站。上豆豆站。我去的吗？你这豆豆站得开得远哦，进到下面看哪上来？是啊，上面没得哦。上面没得。你看这个地方已经塌方了，最近的雨下的老大了，还好下面这个路还能走。这边还有一片，我的个天呀！上面的山体啊，全部都缩下来了。所以说，下雨天千万不要走这种地方，不然真的是很危险。赤水河的这个水量还是特别大的，由于最近刚刚下雨嘛，你看流的非常非常的急啊。大家可以想一下，这个雨下大了，然后这个水啊涨得非常大，你看已经淹到上面这个位置了。那么淹到这个位置呢，就已经把我脚下走的路啊都已经淹完了。他们住在下面的人啊，他就没有办法出行了，只能等这个水啊它消退了以后，他们才能走出来去采购物资、买东西啊。所以说住在下面还是挺不容易的哈。这条路，如果我不说它是一条路，你以为它是一个坡坡，其实呢，它就是一条路，走出来的路。还远得很哦，加油干哦！今天去他们家出来的话，应该是晚上6、7点钟了。我们从这条路就能看得出来，住在下面这家人应该是非常勤劳的。外面这些树都是把它砍得精光，路都是砍出来的啊。其实啊，爬坡是最累的，
下坡呢亏膝盖，走平路呢就稍微好一点。话不多说，继续往前面走。我现在走了1个多小时啊，然后来到了一条小河边，看到没有？因为这几天刚刚下雨啊，这个水量还是特别大的。但是这个路呢，它还是要从这儿走过去，从那边才能过得去啊。我们就只能把裤子脱了，然后从这儿走过去啊，没有办法了，因为走了1个多小时啊，不可能来到这儿啊，就被这条河啊把我们拦到这儿了，然后返回去，多不划算呢。我们还是要从这儿过去，走吧。哎呀！好冰啊！主要是下面这个石头多，引到我这个脚啊，还是有点疼的，因为没穿鞋子嘛。我终于走过来了，我那个朋友啊，他简直不敢过来，把他吓了。他说他要回去了，他不来，我还是劝他过来。哎，这个水啊，还是特别湍急的啊，因为前2天下雨嘛。然后水有点大，但是呢，这个水啊，远远不止这么大。给你们看一下外面这个地方，你们看下面这个河吧，下大雨的时候，这个水势是特别大的，你看都淹到那个位置了。所以说下大雨涨水，他们是没有办法出行的，只能等到不下雨了，水小了，然后他们再从这个地方，然后走下来。走下来之后呢，再从这个地方，然后走过去，从那儿爬上去，爬到上面那个山坳那里，平着过去才能出得去啊。所以说住在这下面啊，还是特别的不方便哈。那么我们现在就废话不多说了，我们就往前面走啊。大家看一下，终于到了这个地方，太安逸了，最原始的茅草房。还有下面种的玉米，还有一条小河。哇，这个地方妥妥的世外桃源啊，很多人梦寐以求的地方啊。我们赶紧下去看一下有没有人在啊。这儿还堆了柴。在屋没有？在哪里？啊？谁瞌睡啊？你感冒了？哦。走，我会生。要得。大嫂，你一个人在家？我老公在家里，不晓得去咋子家去了。耍去了。哎，那个黄牛没晓得割草哦，不晓得。几个小呢3个啊。 2个儿子，哎。1个女儿。啊。好像都没有回家嘞。没有啊，都2个儿子在外面上班啊，我女儿嘛，嫁给我长片米啊，没说出去打工到屋头。都在屋哎。啊。那儿子结婚了没？结婚了啦。 2个都结婚了。啊。平时不经常回来啊？不回来，好像年底几还回家来。哦，就是过年时候回来。过年时候回家，回家几天不是就出去了。你在这儿住了好多年了？我说他住几百人了吧，好多年。住了几百人。啊。那就好几百年了。啊，我说这住几百人了，我还是煮，那姨这些年哈都是读点书了，都埋在这下面的呀。祖都埋在这儿。都是在下面。意思你这房子从开始一直到现在都是盖茅草？啊，都是盖茅草。都盖茅草。那你还没有想过搬出去住啊？这个没得经济来源了，搬出去怕嘛。想没得我安排没得我能力的啊。搬出去这儿安排，这个经济是有苦而已嘛，没得我合适的啊。那你儿子他们在外面没得房子没呢？没得啊，买这房子都是打工。都是打工。啊。就是在外面没房子的。没得房子的呀。现在钱也不好找。不好找啊。你去买一套房子的话，也要好几十万。是要几十万啊。对普通人来说的话，可能
打工打一辈子工买一套房子，可能就是一要么年。几个娃儿读书1万块钱买房子，每家2、3个娃儿。那你平时走路出去买东西要走好久啊？要走个多小时啊！ 1个多小时。啊，反正朝郊野要走个多小时的，寒了还只有坐点车啊。那还是恼火哈。那我没办法的噻，感觉没得能力的啊，那些有能力的那样的了嘛就出去了，没能力的，那只好给他带别噻。你这儿原来是有住了好多家人哦，住了好几家都全部搬出去了。现在就只剩你们在这儿了。啊，这是我们这儿了。下面就种儿啊，包谷。啊，种点包谷啊，这年子种的下点如何？这年子猴子特别凶嘛。有猴子啊？咦，走这半边来了，这些多得很，一群家。他来的话，就会做月子版的包谷啊。啊，这年子包谷还得起不来，包谷起来肯定也许有包谷，去年子嘛人家嘛野猪，这年子看没有发觉有野猪了，地里包谷都没来超过嘛，没发觉野猪就是猴子，发觉猴子噻多得很，干没好臭噻，都装盖上打一架去了啊。那你平时主要是靠啥子生活靠着来源啊？经济咋来啊？有啥子好啊？来源嘛就种包谷嘛就卖点儿嘛就卖点儿米啊去噻。那你平时也是不经常出去哈？我噻，春家俺太去半把个月都没干过场，反正买点儿叶巴，还叫人一次性买点儿那些叶巴去嘛，拿到嘛买一袋来嘛，都够起叶巴噻。简单自认得单应该。认不到啊，我记点儿书没读啊。那你自己名字写起吧。慢慢学写是写得到，我给比俺以前让我写了，我忘了写去。写写。嗯。那你小孩儿为啥子不读书啊？我爸那些七八姊妹啊，我读书嘛，我做老师，我就喊我王五去啊。你有8姊妹？啊。你是老几哦？我老二啊。你老二？啊。你的意思是你8姊妹就你没读过书？啊。我们北京人去读到几天，报警员读了几天，我北京人去读，叫唤老师喊我们北京回家，你说那读到什么？对，你要比较老实的，然后就相信你，然后喊你王五。你这房子平时下雨漏不漏啊？漏啊，漏嘛，这那种又割点草又盖呀盖，这前2天落着雨都漏的。前2天落雨落得大哈。啊，大到有点漏嘛，又整的又后天不进去盖嘛。我们现在看一下整座房子的结构。这座房子呢，它是土木结构的，上面盖的是茅草；那边呢是纯木结构的，上面盖的还是茅草啊。这个茅草呢是去山上砍回来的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，有没有认识的？这个用当地的话说的话叫做斗枪，这个应该很多人都不陌生吧？南方的朋友应该都知道吧？这个用我们四川话当地的这个土话来讲呢，叫做风波。这道门呢都锁住了，你看都是用泥巴夯筑而成的。它的这个房顶上面这个茅草盖的特别的厚哈，你看是经过了很多年哈，才能盖这么厚的。你看它旧的茅草啊，它毁坏了以后，然后又换上新的换了可能管1年，然后又坏了，然后又去添置新的茅草上去啊。哎，但是大家可能看到这儿有个废弃闲置房，这个我就要跟大家解释一下了哈。这一边这个土房子是这一边这个韩大嫂他们兄弟的，他的兄弟呢，然后去外面上门去了。你们知道上门是什么意思吗？就是他去他的老婆他们那边住去了哈，所以呢这个房子就废弃了。但是这边呢是纯木结构的，是韩大嫂他们家的祖宅啊，几百年了哈。至今呢这个韩大嫂他们家呢还居住在这里边。他有3个孩子，2个儿子，1个女儿啊，都在外面打工哈。然后女儿嫁人了。这边呢是他们家一个堂屋，这边是客厅啊。我们现在看一下这边，大家有没有发现啊？大嫂他们家里啊特别干净，你们看一下地上，找不到一地灰尘。你看这个地扫得非常的干净哈，收拾得非常好啊，非常勤劳的一家人。你看他这边堆放的是一些
米啊，然后还有一些这种是啥的瓜米啊。然后这边呢是一个冰箱，通电的哈，这儿2张桌子啊，平时做饭，然后人少的时候用电磁炉，人多的时候应该在那边烧柴。中间来供奉的是贴地军亲侍卫，就是在我们四川每一家都有啊。然后这个叫做家神，上面是竹子编的，上面就是放了很多木板。你看它上面这个房梁周边那些就是小的木棍都是从山上砍回来的，上面那个茅草啊，还有那个梁啊，都抽的就是非常的黑了，看上去非常有年代感了哈。下面这边呢，就是他们家堆放的一些玉米啊，这个玉米啊，就是我们刚才看到下面那一大片儿，就是他们种的这个玉米啊，一年能收1000多斤玉米啊，平时就拿来喂猪，然后养鸡的。但是自己是不吃的哈，我们这边不吃玉米，吃的都是大米。你看墙上挂的这些都是农具啊，这个用我们当地话说叫做里头里兔的2个。这个可能很多人都不知道干嘛用的吧，给你们科普一下。这个就是拿来干嘛的呢？就是平时这个玉米啊，这里边会有灰，就会把这个玉米啊倒在这里边，然后这样剥，然后这个叫做筛子啊，把那里边的那个灰跟它筛掉。这就是我们农村每一家然后必须有的东西哈。这一边就是客厅，你看一下，收拾的非常干净。你看地上找不到一个垃圾灰尘，包括上面你看一下，这个就是大嫂他们家床，你看铺的整整齐齐的，上面就是好多被子，冬天拿来盖的哈。这边就是他们家的厨房，你看一下，人多的时候就在这儿做饭。你看里边还有个水缸，它这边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灶啊，上面放了一口大锅，人多的时候就在这儿炒菜做饭，特别的方便哈。你看空间不是很大哈，但是特别凉快哈。这个养猪的地方，这个就是他们的猪圈，也盖的是茅草啊，下面是用木头搭建的。这个就是香蕉啊，你看好几根啊，然后以后还可以在这儿讨香蕉吃啊。我们看一下下面它这个猪圈哈，这边是客厅啊，一会儿去看一下。我们首先看一下这边哈，它旁边这儿啊有2口这样的石头抠的这个水缸，装的是水啊，平时的饮用水就在这个位置，你看一下，装满的啊，非常清澈哈。这些坟呢，就是他们的祖坟，它这些石头啊都是从那个河沟里边然后捞上来的这些鹅卵石啊，然后拿来砌的这个坝子上面哈，非常的古老啊。哇，这边看上去好像有个洞啊，一会儿我们下去看一下啊。这边就是他们的猪圈哈，平时养猪的地方。平时上厕所就在这个位置哈，但是他们家现在没有养猪的哈，这个就废弃了。这个是他们家打土的一个机器。哇，你看这个南瓜，非常的好啊。这个南瓜呢，放在这儿啊，就非常的干燥哈，它就不会坏。这个南瓜要是煮白水啊，非常好吃，非常甜。你看这个是玉米粉，平时拿来烧火用的。这个应该大家都不陌生吧？这个叫做背篓啊，平时就是拿来背玉米啊，然后你看就是背这个瓜，就是背东西的哈。这个大家知道吧？这个叫做斗枪，然后平时拿来晒东西的。你看一下它门口这一根石杆子啊，
都是用石头砌起来的哈，非常的原生态。包括它下面这个住处，你看这个石头嘛，至少都有个几百年了，外壳都开始风化掉了。这边呢是堆放一些肥料，磷肥的好像是。你看他们自己还种了高粱，这些高粱放在这儿，这个就是茅草，看到没有？从山上然后砍回来了。这种茅草在山上已经是不好找了哈，非常的稀少了哈。它从这儿啊，还有一道门呢，直接从这儿开进去的。你看，这养了鸡的，大嫂他们家养了好多这样的土鸡啊。它这边是没有用的，你看这些猪槽嘛，这边平时就拿来，现在就养鸡了。哇，这个公鸡好大呀，好肥呀！坐住，这个公鸡你们看一下，最少有个10斤，10斤。只多不少，非常肥，非常大哈。这就是大嫂他们家养的牛啊，养了2头牛。你看这个牛是特别大的哈，你看非常温顺的哈。你看嘛，这个牛，我们这边养的牛一般都比较温顺。这头牛的话，随便卖个1万块钱没有问题啊。这头是公牛啊，然后这头是母牛。他们家养的是4头牛，就是抛杀了2头。抛杀了2头，你们知道是什么意思吗？就是生病死了2头。它后面这边也是种满了玉米的啊。你下面这些水泥是你们背进来了？背进来了，不是用马拖的？不是的，那用船装来的，装到俺们家河边边来背的。硬背？啊，哦，那也恼火哈。没办法呀。沙子也是背进来，也是背进来。沙子不用背，沙子就挖。沙子就在这挖，就随便挖哦。随挖一个。挖在这。但水泥就是背进来的。水泥背进来的。哦。俺这一个老婆是2家，俺才看了。娘要的买个公公呀。2尺大。2尺大。天，听得到的呢。你好厉害哦！这个铁板怕有180-200斤。没得。没得？100多斤。你也是厉害。你干我打个铁板？我抬得起。来去不？过来抬。那我手哈。要不然就是公公两头啊。3平的。你是没有吃的。平的嘛，靠在前两人他妈，给整个10个方程啊。你买50没啊？60几了。 60几了？60几了还能背100多斤。厉害。那你在50几？我想我至少几岁有。这个就是房子的主人牛大哥，我这第一次看到他。刚才在后面发现一个洞，那个洞不知道干嘛用的。那个洞是干子用的？老人会挖了，挖多壮丁的啊！你摆块铁板有没有150？还有120-130吧，我120。你也是干的？刚才不是在他们家后面发现一个洞吗？我们现在来看一下那个洞是干嘛的。哎，他这边房子垮掉了啊，这里边堆的都是一些柴了。然后我们看一下他这边。这边完全是废弃了啊，但是平时韩大嫂他们家就把东西也放在这儿。哇，这个木头好粗啊！哎，那个洞在这儿。他们家这儿还有个打米机哦，这个好古老哟，应该是什么时候买的哟？应该有好几十年了哟。看一下。这个明显是人工挖的吧？不是很深啊。这儿它摆放了几个这种铁盒子，不知干嘛的啊？这个木架子是干嘛的？哎，它这儿还有个转角是干嘛的？这个转角，这个有点像那个藏冰洞。
但是大家有没有发现啊？它这种岩石，大家有没有发现？你看啊，都是很碎很碎的那种。你看，都是像颗粒形状的。难怪刚才那个韩大嫂说他们家的那个打坝子那个水泥是背进来的，那个沙子是在那个上面抠的。原来就是这个，你们看一下，这种把它抠碎了的话，就是天然的沙子，资源非常的丰富。这种岩石我还是第一次看到。到这儿就尽头了，就没有路了，就开到这儿。你看它不是很大哈，上面这些小孔应该是原来放那个照明的。这儿也有一个。走吧，今天呢，我的视频就到现在为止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朋友们，拜拜。